从28岁开始，杭州的少女是化名18年来没睡过好觉，一到凌晨两三点，肚子就酸、麻、胀，难受的睡不着，起床走走好点，一躺下又不舒服。为了求医，他辗转多的花费20多万元，仍没有找到病因。直到他在杭州市第7人民被诊断为不宁腿，对症用药后，才解决了这困扰多年的毛病。不宁腿患者在安静状态下常感到腿部不适、疼痛，活动后消失，多发在夜间睡眠时，不宁在腿部发生比较多。也有不宁臂、不宁腰。少女士的不宁症状是发生在腹部。8月27日，杭州市七院新生医学科副主任尹岩告诉澎湃新闻 www.cpaper.cn， 8月上旬46岁的少女士到杭州市七院新生医学科睡眠医学科就诊。她告诉尹岩，自己已经跑了全国十几家，看过消化科、神经科、内科、外科、中医科、泌尿外科，西医说她没病，不给开药，中医说是肾虚，但中药吃了5年也没见好转。入院后，少女士通过检查排除了相关器质性疾病和精神疾病。医疗小组讨论时，患者的主管医生刘文娟和我都高度怀疑是不典型的不宁腿综合征，决定给予实验性，如果用药有效就证明是不宁腿。尹岩表示，8月13日少女士服下半科多巴胺、激动剂普拉克索。14日早尹岩查房，少女士激动地告诉他，终于睡了个好觉，从晚上10点睡到早上6点，之后又经10天住院观察，少女士服药后再没出现之前的症状。不宁腿的发病机理还不明确，但一般认为与中枢神经功能退化有关。临床病例显示与多巴胺、脑内分泌的一种神经传导物质分泌减少、缺铁性贫血、家族遗传等相关。尹岩说，发病者基本为中年、肾功能衰竭、糖尿病、帕金森病患者是高发人群。他在睡眠医学科从医十几年，接诊过十余例不宁腿患者，都是多年求医未果，抱着试试看的心理来就诊，最终被确诊的。这种病不被大部分人所知，专科性强，比较难诊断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